这拿我当代驾了，这就走了？他俩都喝酒了，你花仙子。 加点油，幼稚。如果你能再说点幼稚的话，比如你是最棒的，你一定行。那我油就加满了。别动，臭小子，都长高了，我够着都费劲了。加油！ 你是最棒的，你一定可以。完了。啊？你不让我这么说的吗？你能不能走点心啊？你这样我可开不了车。行，再来。 辛苦了，刚来青宁，人生地不熟，自己的事情都忙不过来，还要来担心我，很累吧？是我不好，不该冲你发脾气，不该让你担心。 所以你千万不要像我一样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虽然我不懂音乐，也不知道要给你什么样的建议，但是我知道，你是最棒的。即使最后不成功，但也一定是最帅的。 加油！怎么了？ 哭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油加满了，分你一点。这世界很酷。